你还记得你最难忘的一顿饭是什么时候吗？有一次我和家里面人吃饭，我妈突然带了一个姑娘进来，1.7米几的大个，长发飘飘，就和漫画里面走出来的人一样。当时我妈就把她安排到我旁边坐，你知道我那一个晚上，我愣是一句话都没跟她说。然后那姑娘不高兴扭头走了，我妈也不高兴的就问我说：“儿子，你为什么一个晚上不搭理人家呢？”我当时一拍桌子我就生气，我说：“妈，面前这么大一盘剁椒鸡翅，你能不能让我吃了再说话呀？我饿啊！烦人！哎，你说我妈，哎。”忘情剁椒翅，去衣土豆切1 cm 见方的小丁，凑数姜蒜狂碎剁末，放入小透明中加2勺剁椒、1勺白糖、1小撮盐，和火匀腌制一会儿。准备4只鸡生长的鸡翅。小安热锅稍微加1点油，油热后鸡翅带皮一面朝下，转中火先煎3分钟，到橙色金黄后翻面再煎3分钟，关火盛出斩块。不用洗锅，开小火下入剁椒拌料，炒香下入土豆丁，翻炒1分钟，下入鸡翅扒拉均匀，关火，装入盘中，再来1勺剁椒，放入简易版蒸锅中上气蒸10分钟。剁椒的鲜辣鲜香在此刻彻底的被蒸汽灌入肉中，开盖。取出再淋点生抽，开吃。1吃鸡肉，2吐骨，呸，3吃土豆。鸡翅入味均匀，土豆绵软回甘，让你欲罢不能，忘记身旁的相亲对象。就特别适合夏天吃。现在你知道为什么我当时不搭理他了吧？他不配。老铁们，你说我做的对吗？记得按时吃饭。